家里的洗衣机用久了，里面有非常多的污渍、细菌、霉菌，我们肉眼无法察觉。今天的小妹在这里教大家一个小妙招，能够有效的清洁我们家里的洗衣机，非常的有效，赶紧来学习了解一下吧。家里的洗衣机用久了，其实特别的脏。今天呢，就在这里教大家利用洗衣机自身自带的统清洁功能来清洁洗衣机，非常的方便实用，赶紧来学习一下吧。首先，我们准备白醋，如果家里没有白醋的话，也可以用漂白剂代替，在里面倒入少许，能够起到杀菌消毒作用。接着呢，我们再准备一些小苏打，在里面倒入几勺，能够有效的清洁洗衣机的内壁。大家都知道，洗衣机的清洁效果非常不错。最后呢，准备一块毛巾，放入洗衣机当中，关上洗衣机的门，毛巾能够将白醋和苏打粉甩到内桶的每个角落。每一个洗衣机都有桶自洁功能，它能够有效的清洁桶内外的污垢以及霉菌，还能使洗衣机的内桶保持非常干燥的状态。我们打开电源，选择桶自洁功能，全程需要1个小时左右。桶自洁程序过后呢，我们会发现洗衣机内壁上会有很多脏东西残留。第二步，我们再次启动漂洗加脱水程序。清洁过后，我们来看看我们的洗衣桶内壁是不是效果非常的不错呢？就和新买的一样干净。这个方法谁用谁知道哦。